那其实看到刚刚提到这个斯卡罗的部分，现在买了这个海外的版权，但是大家来想一件事情，这样的内容哦，我们说你要做生意，你还是会考虑一下，哎，我能不能回收嘛？但这样的内容，海外的这些。我们这个主要是台湾 Plus 的上线嘛，好，你买了海外版权，海外观众真的会有兴趣来收看吗？汉廷，鼓励大家是不要去看了，好不好？这就是一个扭，不仅是扭曲历史，而且也基本也没什么艺术价值，而且完全是为了政治立场在服务，为了宣扬两岸一边一国偷渡政治意识形态的一部扭曲台湾历史的连续剧，就是为了民进党的政治意识形态服务。我鼓励大家。不要去看，也呼吁你的更多亲朋好友不要收看，不要跟风。所以民进党现在花在这里面的所有的钱，就只是为了要图利自己的这些好朋友嘛，这些绿友友，他的这些演艺人员啦，他的这些工作人员，他的这些团队，都只是为了要收编，并且要帮助李永德做出一个所谓漂亮的政绩。什么政绩呢？就是哎呀，我们的这个所谓台湾 Plus 终于是有内容的了，是吧？就如果没有斯卡罗，他可能还没有内容哎。那天哪，你推着到底是干嘛？而且现在谁要去看这个东西？大家自己看爱奇艺，大家自己看 Netflix 就好了。谁要看这种东西呢？哈，所以民进党他所要推出，我们要搞一个台湾什么东西，比如说搞个什么台湾配，大家这样接口用来配，没有人要用你台湾配嘛。凡是民进党所推出来各种以台湾为名的，基本上都是烂东西。好，那当然就各行各个层面了。那我还是要来讲一下这个送花的事情，因为实在是太愚蠢。可能第一个呢，就是送花给医护人员呢，那你还不如送现金，对吧？这个锦上添花，这个什么多此一举，脱裤子放屁。好，所以呢，就气到讲不出话。对，送现金不如送花，因为花是什么？花就是植物的生殖器嘛。那人家打疫苗很辛苦，你还送生殖器给人家，实在是没什么诚意。好歹呢，送一点。吃的啊，送些餐盒啊，还比较有点实用。那么农委会告诉大家的讲法叫做，哎，我们为了要叫做帮助花农，好，可是呢，这就问题就来了，为什么需要帮助花农？因为疫情期间花农没生意。对。那因为你没有纾困普发现金嘛，就如果普发现金，是不是所有的花农手头上都有现金可以使用，你就不需要去特地的买花，因为你买花他赚的钱还是有限呐。好，更何况这一次农委会的新闻稿告诉大家说，这一次的买花呢，一束是200元，包装人工费用由花店自行吸收。啊，你不是要补助？那补助你怎么还让人家自行吸收？你是抢劫吧？这政府强迫给你买，然后你还要自行吸收一部分，这哪叫补助？这根本就是土匪行径。农委会的新闻稿告诉大家说，哎呀，五月六月期间因为疫情啊，所以呢花价格降低，但是呢到了他们经过种种的作为，8月15号到8月29号之后价格就上来了。好，所以两个原因，第一个，哎，那因为疫情已经结束了，8月15到29号许多需要用花的地方都已经开始在买花了，所以价格降，从3级也降了，对，已经降了嘛，所以自然就回升了。到底关你农委会什么事情？你干了啥？那第二个，今天大家在问你是为什么你要花1600万元买花，结果呢，你没讲啊，你讲说哦，现在的花价已经上涨了，那关你这1600万什么事？你这1600万是在5月中、6月中花的吗？不是，你是最近花的，所以东拼西凑，就民进党干啥啥不行，收割政绩第一名，这就是我们的镰刀政党。